接下去要介绍有关于 deal 很常用的一些惯用语。第一个要介绍 deal be no 加名词的，常常用的是这两项。第一个是 deal is no use 加 ing， 这翻成什么是无用的，什么是无益的。第二个是 there is no doubt 后面加 let 子句，翻成这件事情是毋庸置疑的，不用怀疑的。所以要记住后面所接的一些情况，这个倒是我们要留意。现在我们看例子，我们从例子来看。第一个 a saying goes， 有一句格言说，冒号后面就可以写格言，也可以写逗点，然后用引号，这个两种写法都可以接受。第一个例子就是 There is no use crying over the spilled milk。 Spilled milk 是打翻的牛奶，这个 crying over 是对着什么哭，对着打翻的牛奶哭泣，那是没有用的，中文就翻成覆水难收。那 There is no use 又可以改成 It is no use，一样我们用 ing。 但是还有一个写法我们就要特别注意了，这个写法是这样子，前面照抄它改用了 it is no use， 或者是 no use 是上面的 useless， 这个时候就要用 to cry 了， to cry over 照抄，这倒是要留意的。No use 后面都是加 ing， 如果是用 useless 马上就要改用不定式 to， 提醒同学留意一下。第二个例子 There's no doubt that smoke harm the lungs。 Smoke 就是我们的这个霾害，会伤害我们的肺。 There's no doubt that， 这个语法又可以改成It is undoubted， 这个 undoubted 就形容词，不用怀疑的， let 后面就接一个事实。这两个语法是写作上好用。现在我们看第一题，他是老烟枪，劝他戒烟是毫无用处的。毫无用处我们先写，这个是讲出原因，二是是由于，这是连接词，由于他是一个 heavy smoker， 就是老烟枪。好，后面毫无用处我们就可以写出来了， there is no use， 再来加 ing 了，劝他戒烟就是 advising him， advising 后面要加 to quit smoking。 这是第一题的解答。再看第二题，苏很固执，这是原因，要叫他改变心意是没有用，这是结果，因果关系。中文如果有看的是因果关系，那么英文就会用 so let 这个句型来带动。这个也是很棒的一个表达方式。现在我们来把答案给他完成，要叫他改变心意是没有用的。好，把没有用写出来，就是用 there is no use，后面加 ing 的。好，那么叫他改变心意就是 making him， 这个是苏是女的，所以要改用 her。 making 是实义动词，后面要加原形动词 making her change her mind。 OK， 这个就是第二题的，改变心意就是 change one's mind。 下去我们看第三题，雨林可说是人类的肺脏，这是毋庸置疑的。毋庸置疑的一般都是写在最前面，所以我们要先写 there is no doubt that， 后面就讲这个事实了。什么事实？来看雨林 rain forest， 可说是英文就是用Can be said， 因为雨林是被说的，所以呢 can be said。 好，可说是什么？
to be 是人类的肺脏 human lungs， 这是第一个答案。我们也可以用这样子说，雨林可以被比喻成 can be compared to， compared to 被比喻为 human lungs， 人类的肺脏。嗯，这两个答案都不错，可说是或者是可被比喻成什么。第四题，毋庸置疑的，海洋将是人类未来的食物来源。毋庸置疑的已经写出来了， It is undoubted that， 这是常常放在句首的。后面这个句子就要注意了，主词是海洋 the ocean， 下句动词将是什么，将是食物的来源。所以未来食物的来源，我们这个要先写 will be the future， 未来的什么来源，先写来源是用 source， 什么来源后面再加上句，英文是切割的很碎的 of food 的食物，那对谁来讲，人类，所以呢那内容是切割的 for human beings。 OK，